哇，我觉得看完之后我超想去看电影的。我觉得今年2023好像有非常多厉害的国片，对不对？而且贺岁片也是必看，是，如果过年没有事情的时候哎，去电影院好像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加上今年假期非常的长，哦，真的，而且还有这一部炸团圆，卡斯有够坚强，看看他有谁，他有隋唐耶，是隋唐婚后第一次来主演电影哦，嗯，还有陈浩森，对不对？还有陈浩森，那不用说，站在 C 位的是我们金马影后陈淑芳了，有淑芳姐的片子应该不用多说吧，一定是好看的吧？20号上映了，它是个温馨喜剧，那么讲豪门斗志，但也讲温馨亲情，让你好笑之余会让你笑到流眼泪，这眼泪还有点感动的成分了。对，它的题材蛮特别的，就是有结合诈骗啊，还有一点喜剧，嗯，我们女神隋唐是演骗子的部分。那要说到呢，贺岁档期一定就是会来一个票房的祭品文，嗯，就是说承诺，票房突破多少的话，比如全裸还是什么之类的，啊，那我们淑芳阿姨拼了。等一下，淑芳阿姨不是隋唐，不是，是当然是我们淑芳阿姨的邻居。为什么要为难阿姨？怎么了？阿姨自愿的。好，阿姨自愿就没话讲了。阿姨怎么了？淑芳阿姨说，如果破5亿，要拍泳装写真了。朋友啊，给催了，请大家赶快去看《炸团圆》。我想看淑芳阿姨的泳装，一人一张电影票，让我们淑芳阿姨穿泳装了。我觉得我们真的很不敬长者哎，就是怎么会有？没有，我们这才是尊敬，因为淑芳阿姨想脱，我们就成全她。阿姨要穿3点还是1件？她说3点 OK， 她身体 OK 的，而且因为加上她之前一直在被传出说她身体好像出状况，她很困扰，她说不要再说她身体不好了，她身体很好，还可以穿泳装。那我们就破5亿，让观众朋友把身体顾好，一起来购吧，啾 ！Yes， 不过讲到了，哎，还有什么好看的电影？不得不讲这一部了，真的超好看的。我跟你讲，我还没看到，我超想去看的。要不要跟你讲？不要不要，你不要爆雷。你怎样？你就看到哭是不是？好啦，我只能温馨提醒，要去看《观澜高手》电影版的。《观澜高手》是《观澜高手》，有点小外国腔，一定要记得带卫生纸，一定就是让你非常的感动。虾米？我就点到为止啦。请问你多久就哭了？来讲讲看。就是到片头的时候，罗字卡的时候，我就已经在哭了。才刚开始在哭，那是一种时代的眼泪啦，就是。是吗？相信各位观众，我们的时代还是比较后面。嗯，不好说，反正就是欢迎支持《灌篮高手》电影版，非常励志。这个无意有泳装吗？你为什么要帮他宣传？我自己就是真心的推荐呢，啊。哦，那到底还有什么好看的地方？一起来看看我们的新闻报道吧。你好，欢迎光临。上午11点，营业时间一到，有如周年庆的人潮蜂涌进百货公司。1号到10号的都在这边集合。店铺被人团团包围，有些人就算没领到号码牌，能一睹《灌篮高手》快闪电的风采也很过瘾。球衣跟那个一些画布之类的。OK， 所以这样花了多少钱？大概3万多吧。3万多，帮朋友买吗？对。两手购物袋满满满，这回贩售的商品足足超过100样，包含 T 恤、后背包、折叠伞等。最多人瞄准的就是台湾制的限定球衣，附赠贴纸和迷你篮球，单一组要价3980元。粉丝人说很划算啦，只是想买还不是有钱就行。一大早外头走廊人潮更吓人。今天的信义区特别不一样，好多人都是为了《灌篮高手》的快闪店而来，这人龙从一早从百货公司头排到百货公司尾，甚至有好多人已经排上后头的楼梯间。150张号码牌发完后，想进场只能碰运气，人龙百公尺起跳，不畏清晨只有14-15度低温，第一组粉丝前一晚就来卡位。昨天晚上8点半，嗯，今天稍微算了一下，如果买到要的东西的话，因为其实每个人大概只能买15样，所以我大概算了一下，应该是22000左右。就特别懒得头红着头发，能够听到这些老师们他们的声音就很开心啦，啊，有樱木花道。哇，篮板王登场这种，哎，我就很热血。特别套上樱木的10号球衣，这位 cosplay 的老粉，电影已经4刷，带着一家大小全来了。电影上映短短6天，票房已经在台湾冲破1亿大关。接下来还有春节10天连假，有望替台湾的动画影史写下全新纪录。TVBS 新闻黄灿灿，我们去台湾岛。哎，你是樱木粉吗？我不是。哦，我想说叫你可以去染一下那个红发，蛮适合的，过年了，喜气洋洋，一路用到过年，好像不错。你觉得怎么样？可以，可以推荐给。然后过年特别节目你就给大家看。
好啦，到时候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哦。玉文不是要变晴子哦，他要变樱木花道哦。好，可以期待一下。还有我们的特别神秘嘉宾，对不对？是。好，不过呢，讲到了，如果你没办法去看电影，没关系，在家也可以看电视啊。但看电视呢，有哪些片子不错 ？Netflix 给你一些新的选择。一月又上架了很多，包括了像这部《万花筒》已经上了，还有《淡蓝之谋》，甚至是五 G 家的《料理人》。那么接下来即将上映的，包括了90年代秀，还有这一部怎么念呢？岳文告诉我们，来伊藤润二《狂热日本恐怖故事》也要上映喽。我记得伊藤润二他有一个作品是跟小 S 的女儿合作嘛，那么之后也可能会上映，所以大家都很期待。但大家可以先来追一下这一部。最后还有哪一部呢？还有这个韩国的这个科幻片《静一》也要在1月20号来上映了。然后1月24号要上映的这个鱿鱼游戏实境版，有这个封号的这个体能之巅百人大挑战，这个蛮多人在期待的。会掉下玻璃窗之类的吗？就是好像是还蛮让人觉得刺激的那种内容，可以期待一下。所以大家如果是想要热血一下，看一下这个过年的时候看人家跑步的话，不妨选一下这一部。你就吃很多都看完之后，你就觉得好看别人跑是不是？看这样会不会瘦？观众朋友给你一个选择哦，对不对？别人跑一跑你瘦也不错啊。不过呢，除了这一些片之外，我们要带您关注到，在香港最近最期待的八部电影有哪一些？这个说到这八部，就有一些很特别的，譬如说像是《风再起时》《金手指》，还有哪一些呢？玉文告诉我们，难道是想要考我这个顺口溜吗？好好念，就是这部郑中基演的《死尸死时44》，这是一个黑色幽默的这个剧。好，怎么样？有过吗？韦主播，再一次我没听到。死尸死时44，可以吧？很好，就是这个44。那么呢，这一部片也是获得很多的香港影迷期待，对不对？还有哪一部呢？还有郑秀文主演的《落花流水落花》，这一部也很值得期待。你是不是要放假了？不行这样，我心已打烊。这什么老歌呢？对，好，还有这一部《白日青春》，以及《七月返归》，甚至是《灯火阑珊》跟《驱魔龙族马小玲》。是，这里面有没有什么哪一部你比较推荐的呢？我觉得包括像《白日青春》跟《灯火阑珊》是大家一定可以去看的嘛，因为两部，一部是我们这个影帝黄秋生获奖的作品，那这一部呢，当然就是我们张艾嘉张姐获得金马影后的作品，相信就是影帝影后的加持下，一定是非常值得来观看。不知道为什么你讲完之后我就想这样子讲话了啊？那我要怎么讲话呢？那就是香港大家都推荐的啦。你会这样讲话是因为还有一个天王啦，我们的陈陈郭富城啦，还要跟谁呀？还有这个陈陈郭富城这一次不拍圣诞节的照片啦，不拍全家福，没有拍什么呀？他就去拍电影啦。这次的电影真的非常厉害，而且非常大咖。你能相信他跟梁朝伟同框演出吗？你说伟仔吗？伟仔，而且他们两个这么大咖的人，一直印象他们应该有合作过吧？有吗？但竟然没有，竟然是首度合作，所以飙戏咯。是，这一部非常让大家期待。我跟你还有另外一部也是大家很期待，也是天王，我们的瓦仔跟林家栋。这一部也是超厉害的警匪片。我跟你讲，香港电影就是好看在这一种。哇，那种影帝啊，追逐，对不对？很厉害，到底有多好看呢？一起来看看我们的新闻报道吧。杨千生，喺我命运里边。是不堪回首的劫难。身处洋人当道的警务职场，要如何翻转香港贪污体系？郭富城新片《风再起时》诠释刑事果断的磊乐，首度和梁朝伟联手，重新诠释70年代四大探长传奇故事。叫做立饼是何止啊？大个饼咁细，点分？我哋嘅目的系要做大个饼。大档、自花档、烟馆开几多档？我哋话事，无牌嘅。梳起油头，戴上眼镜，梁朝伟饰演内敛善谋的南江，因缘机会携手郭富城，两人破除旧规，立威造势，成为黑白两道皆知的双雄探长。上头落咗打。叫我哋千祈唔好手软。重现两大传奇华人探长经典故事，《风再起时》用崭新角度刻画，带观众回首香港殖民地末期。两大影帝2月将在大荧幕上首度展开双雄对决。另一部港片则是拍摄时就频频被捕捉影像。我爸死噶，我都系啊。
是真情流露还是互相试探？两句简单对白，话里隐藏的玄机，让观众很是好奇。由刘德华监制的警匪动作片《前行》，找来林家栋、彭于晏以及刘亚瑟主演，15秒预告，动作场面吸睛。刘德华穿上有血迹的衬衫，刘亚瑟则躺在病床上落泪，体臭场面令人鼻息。饰演警察的彭于晏和任达华会如何对抗狡猾真凶？影迷迫不及待进戏院解谜。TVBS 新闻，下面是张启云台北报道。那个追追追追追，你就想到那个追追追追完就要打打打打打打，所以这个武打巨星李连杰好久不见又现身了，而且他这次不是一个人哦，是西家带眷，那么带他老婆丽智一起出现之外，他还说这两个女生是谁，怎么那么漂亮啊？他的两个宝贝千金也太漂亮了吧，大家都说可以出道了，身材，因为他是两个女儿的身高都跟李连杰差不多，看得出来相当的高挑，而且外形呢就。真的可以受封为最美新二代的那种等级，应该是有遗传到妈妈。她今年淡出荧光幕了呢，但是大多都陪在妻女身旁。那么他们其实是一个很虔诚的这个佛教徒，没错。而且他们一家就尤尼泊尔，那么尤尼泊尔那个地方本身就已经是非常的。可以说是浪漫吧。那么他是在社群分享他们全家的照片，但因为敲完了，奇怪，励志姐呢？励志姐呢？他就放了一张这样子的背影照，哇，两个人感觉还是恩爱依旧。真的啊，就是搭肩，光是背影就可以感受到满满的那个幸福氛围，有没有？粉红泡泡。那李连杰其实这次到尼泊尔去这个修行呢，其实也有分享他的心情。他觉得说这次呢是人生中特别的圣诞周，那可以看到很多的著名大师，那也有时间。可以来游览圣地，让他获益良多。这样，不过其实我们都知道，励志嫁给他之后是渐渐淡出影坛，所以大家都想要知道他最近到底好不好。那么现在虽然只有背影照了，但是已经让很多的影迷觉得哇。就是两个人的感情依旧，而且又生了两个亭亭玉立的女儿。加上这次更新有一个别有一个特别的意义，是因为李连杰之前就是有被说，好像有那个甲状腺的旧疾复发。对，那这次露面看得出来他的气色是不错的，那也让粉丝就是放心了不少。不过还有一个人呢，我们带你来看到的是港星胡杏儿。那从这个《乘风破浪的姐姐》跟一些剧出来了之后呢，大家开始关注她越来越多了。她到底是怎么样在事业跟爱情两边都兼顾，还有家庭对呀，他们还去旅行，然后抛出照片就引发网友回响。因为如果有看上礼拜节目的观众就知道，上礼拜也有讲到这个幸儿，他每一次讲到家庭生活的时候，是让大家非常的就是羡慕吧，就是真的是一个模范家庭。那就在社群来分享到越南度假的照片，那就是有先生啊跟两个小朋友，他也分享说，儿子第一次坐飞机，然后到越南。南的富国岛，然后在沙滩呢，的一些经验，蒙拉的意思吗？对，蒙拉应该是吧，摸险，然后也有浮潜等等的，就是享受了非常幸福的家庭时光。其实之前在看《乘风破浪姐姐》的时候，就有发现，其实胡杏儿对她的家庭生活是蛮重视的，尤其是那种空档期间，大家都在跟姐姐聊天、吃东西的时候，她就会赶快来视讯她的小朋友，说你在干嘛？睡觉了吗？有没有乖乖听话啊？然后很多姐姐还会来打招呼，所以可以见得哦，她虽然在忙她的事业。至于，但是家庭他还是有兼顾的，很努力的经营。对啊，所以尤其是像现在可能就是拍戏的空档，是，所以他们就跑去玩，没想到引发了网友热烈的回响。是。不过再带你来看到的是，还有他。许冠杰这一回也到马来西亚开唱，最近马来西亚好多人在开唱哦。对呀，因为就是疫情就是比较趋缓之后啊，各地的这个巨星呢都就是到世界来开唱了。我们的周董也不是刚刚去吗？飞来飞去的。那74岁的这个香港歌神许冠杰呢，最近就是睽违了4年。你说几岁？74岁啊！你看看这张照片，你确定有74岁？所以那时候这张照片登出来的时候，大家吓傻，想说这不可能74岁耶！对啊，你这个说54，我都相信。对啊，对，难怪大家一直讨论，对不对？对，而且呢，你看他穿着这个背心，然后他的表情完全就是年轻人的神情。你看那个手臂非常的健壮，就是感觉是有在锻炼的这样子。我觉得网友一定会说话。网友的确是说话的，他就有网友就是还是会想说，你这个是不是有点 P 图太多了？就是有一些岁月的痕迹，例如说皱纹等等，好像不见喽这样子。去多位了，但是还是有网友认为说，他其实是比这个歌手许怀昕还要更年轻，就是就是他的儿子啦。然后就是反正。
就是掀起两派的热议。不过我是觉得没有到很夸张啦，对啦，还可以接受。其实对呀、啊，他的门票也卖得不便宜，你看他的 VIP 门票换算台币要7600块，可以说是宝刀未老哎，这已经是大概酒令等级的了吧？对啊，不知道他这个 VIP 门票也是跟那种韩团一样是会站着的那一种。而且我跟你讲，同一个地方谁也要去，你知道吗？也是我们的天王罗志祥要在3月到这个场地来开唱了。哇，大家如果今年有看跨年就会知道了，其实大家对想想好像热度还是不减哦。对啊，所以人家的 VIP 门票也是可以卖到6200块的台币。哇，那你看许冠杰还是比他贵了1400块，人家多了30岁啊。哦，足以见得这一定是有很厉害的表演，所以会吸引这么多的歌迷前去捧场咯。是的，是的。不过讲到演唱会，你最想要看谁啊？今年的话，我个人是会去看 BLACKPINK 哦。我不听，因为我没买到。你怎么这样吗？可以这样吗？没关系啦，还是有机会嘛。我跟你讲，我想听阿妹的。阿妹是一定要听啊！哇，梅姐无预警登上北流，而且大家还记得3天3夜让小巨蛋不能跳吗？阿妹条款是不是？现在她到北流可以了吧？南港的朋友在哪里？可以跳了吗？阿妹有问哦。哎，南港的朋友怎么回应？一起来看看阿妹的最新报道。要买到票的举手。这么多。不可能吧？好，没关系，我今天唱给你们听。咦？这么说的话，我们演唱会还有2个小时。耶、yeah! ！把所有的声音喊出来！这里北流可以跳吗？哈哈哈！真是个好场地，来。什么秋水？怎么忘川？什么的？我跟你讲，我现在都想尖叫，然后把手举起来，因为我们刚刚就是一直在那边假装在演唱会现场，是不是？而且我跟你讲，他4月也要开唱了，就到高雄的巨蛋。对，我跟你讲。你要力挺吧，我高雄人，一定要啊！阿妹来到我们高雄哎、欸，真的，我跟你讲，台北小巨蛋不能跳没关系，我们跳爆高雄巨蛋。你有问过奇麦吗？奇麦说 OK, OK 的啦，我们高雄人不在意这个的。不是，高雄的观众朋友可以留言一下，告诉我们你介不介意阿妹在高雄巨蛋跳起来？一定要跳进去吧？是这样吗？哎、啊欸，不过大家也蛮期待，因为这也是算是阿妹在疫情之后，那么重新再跟大家可以这么嗨的方式见面，尤其他每次他的演唱会都有一些大桥
段。再加上就是很多歌手到高雄去开场的时候会选唱一些比如说比较台语的歌，哦，可能不止喝大力就来哦，可能还会有其他歌手的也说不定哦。哦，当特别来宾对不对？对呀。哇，可是现在买也买不到啦，我们讲成这样。好啦，大家就是可以看看有没有释出的票，但绝对不要买黄牛票哦。除了释出的票，你也可以看看接下来 TVBS 会释出的新闻片段，还有看看我们的节目，我们节目一定会帮你剪接精华。对呀。而且还会提醒你该买什么票的时候你就要买，不然你就会忘记。好，那 BLACKPINK 的时候下次你要提醒我。我先抢到再提醒你。再见。少一个敌人就是少一个敌人蛮好的。少一个敌人就是少一个敌人。不过呢，如果你今天呢看完了我们的娱乐新闻，你会不会觉得有点不过瘾呢？没有关系，玉文旁边这个我们扫一扫就能更新最新的娱乐新闻。一定要加入这个 TVBS 娱乐头条的 LINE，里面除了有最新的娱乐新闻之外，有常常有一些有趣的就是问答，让你考考你对娱乐圈熟不熟悉，还可以抽到冲绳的机票哦。哇，别忘了扫一扫也可以看看玉文的新闻咯。那么我们的娱乐大小事再跟你见面咯，拜拜，明天见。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